2毛钱一片的印度药，你敢吃吗？这是2025年印度药企爆出的地板价，能救命还便宜，让印度仿制药在全球病患心中封神。一边是让人无法拒绝的低价，一边是接连曝光的质量丑闻。印度仿制药到底是性价比之王还是致命陷阱？听财阀一席话，如听一席话。据新华网报道，一盒原研药的成本在这里能被压缩到1/20，药企只需要专注于做一件事，如何用最低的成本让人人都吃得起救命的药。印度仿制药能火，核心就一个字儿：省。但这不是小打小闹的省，是从根儿上把研发、人力、合规的钱全省了，最后把药价干到让同行绝望。先给大家算笔实在上，美国一款抗癌免疫药一年治疗费要几十万美元，普通家庭就算砸锅卖铁也买不起。但印度药厂不用花10几年几十亿美金搞研发，就盯着原研药抄作业，只要拆明白成分，换个生产杂子就能合法卖，这一下就省了最大头的研发钱。去年中国集采那波更狠，印度药企直接扔出王炸，一款抗癌仿制药每片仅 0.215 元，而同款原研进口药每片 4.36 元，差价20倍。就这价格，让他一口气拿下7个品种，第一次在咱们国家层面的大采购里站稳脚。对患者来说，每天吃一片，一年能省上千块；对印度药企来说，薄利多销，靠着全球市场的体量，2024年产业规模直接干到650亿美元，妥妥的穷人救星加资本印钞机。他凭啥能这么省？全是2套金钱密码。第一，法律给开了省钱后门。1970年，印度专利法就明说了，只保护制药工艺，不保护药品成分。意思就是，只要你换个法子做，就算成分一样也合法，等于给抄作业发了通行证。后来为了进 WTO 改了规矩，也留了强制许可的后手，只要关乎民生，就能强制让本土药厂生产，直接绕开西方药企的专利壁垒，省了巨额的专利费。第二，成本抠到骨头里。印度制药工人工资只有中国的1半到1/3，做一次药品试验，中国要花300多万人民币，印度15万美元就搞定，连零头都不到。更鸡贼的是，印度其实就是仿制药组装厂，好多原料药都从中国进口，靠着咱们的产业链再省一笔。别人开厂是金砖铺地，他是混凝土打底，最后药能治病，成本却差了10倍不止，就靠这套打法。印度垄断了全球 20% 的仿制药，美国 40%， 非洲超 50% 的药都来自他家。对买不起天价药的患者来说，他是药神，但对靠专利赚钱的跨国药企来说，这就是抢饭碗的价格屠夫。钱的矛盾从一开始就埋好了。天下没有免费的午餐，印度药的低价终究是在质量上打了折，而这折扣最后要么是健康买单，要么是真金白银买单。问题的根子还是钱，监管没钱雇人，小厂没钱达标。印度全国有1万多家药厂，药品监管人员却只有2000来个，平均一个人要管5家药厂加500家药店，这哪是监管，纯属放养。8500家中小药厂里头，符合 WHO 标准的连1/4都不到，好多靠伪造记录蒙混过关，生产车间又脏又乱，为了再省点钱，甚至用工业原料替代药用原料。2022年起，印度污染止咳糖浆接连害死冈比亚、乌兹别克斯坦141个孩子，就是最惨痛的教训。结果就是从2025年底开始，印度政府自己都坐不住了，要求国内药厂赶紧升级设备，大厂6个月内，小厂1年内必须达标。这一下可要了亲命了，升级设备要花几百万甚至上千万。印度国内超过8500家中小药厂里，可能有超过 60% 会因为没钱升级而被迫关门，这就牵出了更头疼的金钱连锁反应。这些小厂大多生产抗生素、降压药这些常用药，一旦倒闭，全球药价必然上涨，咱们普通人吃药又要多花钱。以前大家忍它质量差一点，是因为能省一大笔，可一旦危及生命再便宜也没人敢要，口碑崩了，赚再多钱也补不回来。如果说质量问题是家里闹矛盾，那美国挥来的关税大棒就是找上门的麻烦。去年美国出台新政，对进口品牌药和专利药征 100% 惩罚性关税，明眼人都知道是冲印度来的。美国 47% 的仿制药都靠印度供应，瑞迪博士、奥罗宾多这些印度大厂 30%到50%的收入都来自美国。
这简直是直接掐住了他们的钱袋子。美国的算盘很精，要么把药厂搬去美国给我创造就业，要么交关税丧失低价优势。可这招就是双刃剑。数据显示，2022年美国医疗系统靠印度便宜仿制药，一年就省了2200亿美元。真要是全面加税，印度药企要么涨价，要么迁厂，迁厂成本翻倍，最后还是要涨价。这笔钱最终还是会落到美国患者和医保头上，吃药成本直接飙升。说白了，这场关税战就是抢蛋糕。印度药企赚的辛苦钱，美国想分一杯羹，甚至想把整个蛋糕端走，可最后谁都讨不到好，买单的全是那些靠低价药续命的普通人。内忧外患夹击下，印度仿制药也没坐以待毙，而是开启了一场豪赌，从只拼成本的价格屠夫转型做搞技术的创新玩家，目标是2047年把产业规模干到5000亿美元，相当于现在的8倍多。但这步棋纯属背水一战。现在印度头部药企动作频频，花大价钱收购有潜力的药品，签国际新药授权，还砸钱搞复杂仿制药和生物药，就是想甩掉抄袭者的标签。最明显的信号是，印度政府计划2026年出台政策，专门扶持 GLP-1 类药物，就是司美格鲁肽这类减肥针，等2026年专利到期，第一时间冲进去分1000亿市场的蛋糕。但理想很丰满，现实很骨感。印度药厂花在研发上的钱连5%都不到，跟国际大厂15%到20%的研发投入比，差的不是一点半点。没钱搞核心研发，又快丢了之前的成本优势，想靠卡位专利到期赚大钱，说白了就是碰运气。一旦没抢到位子，高端市场没进去，低端市场又被中国药企抢走，最后只会进退两难。之前赚的钱可能全砸进去。回到最开始的问题，印度仿制药的黄金时代结束了吗？答案很明确，靠野蛮省钱只拼低价的 1.0 时代肯定过去了。现在它正跌跌撞撞进 2.0 时代，拼合规拼质量。这对咱们普通人来说既是机会也是提醒。给大家3个实在建议，关乎健康也关乎钱包。1. 渠道必正规。集采的印度药只有公立医院有，个人代购大多是没达标的小厂货，别为了省几块钱买到劣质药，既伤身又浪费钱。2. 认证是硬通货，优先选过国内一致性评价 FDA 或 WHO 认证的，无名小厂直接 pass， 别被低价忽悠。3. 品类有讲究，慢性病药先选国产认证款，长期吃更放心。真要选印度药，就看看西普、拉瑞迪博士这些头部牌子，质量相对有保障。对全球来说，只靠一个国家供应药品太危险了，搞多元化、高质量的供应链才是保障公共卫生安全的关键。对咱们普通人来说，看懂印度仿制药的兴衰，不光能学会怎么理性买药，还能摸清一个赚钱道理：只图低价不顾品质的生意，迟早要凉。平衡好价值和利益，才能走得长远。其实一颗小小的药片背后全是钱的，博弈印度药企省的钱，美国抢的钱，普通人花的钱，最后都绕不开质量2字。靠钻规则压成本赚快钱的生意，迟早走不远。关注财阀，带你吃瓜式看财经，内容仅供参考，不构成投资建议。